是路伴阮今日行笑过去，相信此路所在行，一生风雨，什么才一个大志地，查甫人的来，这两位是这个叶诺凡跟刘信明两个少年家安排过去，查甫人的歌来个拍破一下来。嘿嘿。现场所有朋友大家好，我是刘信明。大家好，我是信明，刘信明。来，为大家带来一首查甫人的歌，破声去哦，谢谢。那暗那冷，破声去那怕，他袂遐寒，谢谢。到这地位亲像山，才知心酸也孤单。生命我偷看，风云起变化，谁知雨水掺花冠。总靠双手自己拼，头痛路找不到向命，孤单行，为着一顿白米碗，镜头上叮当，是路伴阮今日行，笑过去。心之路所在行，一生风雨，什么才一个大志地，查甫人的歌。谢谢查甫人的歌，送给大家，谢谢。下人给我们做好，来来来来，哇，你们这个新的专辑，是取得非常好，真的哎，叶诺凡，这个我即将发行的新专辑啦，然后主题这个主打歌曲叫做《秋红顶》哦，秋，对，我直接建议啦，今天那边他文言是秋红顶，哎，后几种叫秋红顶，他文言文呢，是秋红顶。台语真的是非常非常深奥，我怎样？因为有，古时候的文言文，对，跟现代化，是啊，所以这真正像门碰过，对啦，他就是破书的啊，哦，破书破个地抓龙啊，这个我拄好未晓，